今年年初，觀塘有新商場 YM Square 登場，有不少新餐廳進駐，最新就是這間 Coffee or Tea， 既似靚中文青咖啡，賣的又是經典茶記美食，大賣超講究的香港 style， 啱曬嘴撩又喜歡打卡的吃火。Coffee or Tea 的格局有型有格，以米白灰為主調，不要以為跟中環的咖啡差不多啊！看下餐牌，沒有蛋糕和 All Day Breakfast， 通通都是香港地道的茶記美食。而且店內都有不少陳設走懷舊風，好像有港式舊手拉鐵閘、藤椅，其中一角更加擺放了不少舊觀塘的明信片，記得要去拍照打卡懷舊一下。講到茶記最具代表性的食物，通粉就是其中之一了。這裡沒有火腿通，反而升級變成花膠雞絲米通粉，雞湯底用了三個鐘熬製，鮮味香甜，還有矜貴的花膠和雞絲，在微涼的天氣吃一碗，包你成身暖粒粒。茶記又怎少得沙爹牛呢？咖啡的沙爹牛肉麵用了三款沙爹調製沙爹醬，香氣特別濃郁，而牛肉就選用油脂少、入口嫩滑的牛腩肉，一點都不韌，沙爹牛的 fans 一定要關注啊！想有些米氣落肚，不得不是焗豬扒飯。吉列豬扒金黃香脆，粉漿薄得嚟又不鞋口，是名副其實的口切。最特別就是飯底的菠蘿換上水蜜桃，一樣同酸甜番茄醬汁超夾，連埋炒蛋一起吃的話就更加邪惡了。除了主食的水準高之外，這裡的輕食都不差的，大推超啱打卡的雲朵蛋餃多。雲朵以蛋白做成梳芙裡，蛋黃就經低温慢煮而成，鹹牛肉就打成慕斯，一咬就有三重口感滋味，就連潮流教主郭文輝都大讚了。除了呃拉多士，開心好多都值得一試。意式拖鞋包放上一整塊的鮮牛油，再搽上開心果醬，果仁甘香可口，清碟絕對沒有難度啊！這個玉子黑松露三文治一樣有郭文輝的加持，蛋沙律和溏心蛋分別加入黑松露和白松露油，松露的香氣充斥著整個口腔，絕對是午餐或者下午茶的首選啊！既然店名叫 Coffee or Tea， 當然要點一杯咖啡嘆一嘆啦，推介大家喝椰子 Dirty， 咖啡香得來又不苦，配上香滑又香甜的椰奶，咖啡味不單止沒有被搶風頭，入口更加是極其順滑。還有烏龍鴛鴦，鴛鴦以調酒方式搖製而成，炭焙烏龍茶遇上咖啡，味道非常之夾，入口輕柔順滑，啡蜜一定要試試，